青蛙写诗。下雨了，雨点儿淅沥沥，沙啦啦。青蛙说：“我要写诗了。”小蝌蚪游过来说：“我要给你当个小逗号。”池塘里的水泡泡说：“我能当个小句号。”荷叶上的一串水珠说：“我们可以当省略号。”青蛙的诗写成了呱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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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